我们就会放在这边。对，就我们都会来推广静思语，如同推荐自己任职的旅馆。陈建琴经理相当主动积极，是在以前我的几个酒店呢，我们都有静思语，结果呢，我发觉外国人呢非常的喜欢，连我的 housekeeper 他们都在看，他还跟我要。受邀到新开业的旅馆担任经理，很快的同仁也已经阅读过静思语。And it's a very very positive meaning for life.To change our life to be a better human being. 慈济圣谷爱满地联络处的志工也借着即将接待贵宾入住，带着礼物篮展现至诚的欢迎之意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邱玉佳、蔡松谷、陈冠霖，美国报道。